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马上我跟孟师傅去抢修一台空调。这空调有意思，它会跳舞，哎，按键一会儿灵一会儿不灵。师傅，你觉得是啥问题啊？这玩意儿乱跳啊？这是坏问题，芯片问题啊！我的个乖，人家讲芯片，我也讲你是新型骗局。哎呦我的妈！按门铃呢？哎，你好，修空调。就这台空调是吧，老人家？对，它就是那个最大的那个前面垫板，对吧？嗯，它会乱跳是吧？对。它经常跳吗？它不是跳，它就是叫。叫啊！它在叫着跳，哎，对，就是那种。能打开吗？能打得开。哦，就正常能用是吧？就。但是它滴了一声就停那儿了。嗯。啊，就是现在这个叫声是吧？就这个叫声。嗯，还自己。其他都好点。哦，这个还给你自带点音乐哈。那个对。电路铁伺候。哟，是芯片吗？哦，大脑芯片有问题啊。处理一下。哎，你把这拆了干什么？你不讲整主板吗？哦，这上面还有主板。哦，你讲，这个芯片，这芯片可以好整吗？慢慢整啊。看你武汉了。这个天不出汗就不对了。啊，这你先把它全部融下来是吧？我看人家一般不这么修，一般都花大价钱直接换一整块屏。这几种感觉还值得当。也是。这看我们孟师傅胖归胖啊，心地还是非常的善良。马上换这个，是这个吧？八哥。这些几个按键是吧？全换。他刚才那个风棉声是什么问题？这个。就这个。那么换一个就行了。就是想换的，时间长了。这孟师傅的手那么胖，拿个这玩意儿委屈你了。张飞穿针线。张飞穿针线，啥意思？菜。瞎穿啊！展现孟师傅的这个功力的时候到了。上次都有好几个网友讲孟师傅这个该换了，要换好的。你说啥？搞定了。搞定了，马上试一下子。试一下。乖，给孟师傅整个一头的汗。好了。可以。行了，好使。OK。好了，老师傅修好了。好嘞，打完收工，盖起。没事，那扫个码我们走了。好。空调我们弄好下来了啊，它这个呢就是十有八九啊，是现在黄梅天气太潮湿了啊，导致了这个失灵了。然后我们更换了8个新的上去啊，价格呢也给老人家啊，里边家里是老人，给了个优惠价，具体多少呢咱就不说了啊，说多了呢这家伙说我们太黑，说少了呢又说我破坏行情，反正你们是能找到词儿。下一期再见吧，拜拜。